佳节即将来临了，那大家肯定在百货商场都可以经常的听到恭喜呀、啊、恭喜，发呀发大财这些系列的贺岁歌曲。那今天 K5 就要为大家呈现和分享我们 Top 5最受欢迎的贺岁歌曲。首先为大家介绍的就是排行第5最受欢迎的贺岁歌曲，那就是《大地回春》。这首歌呢，在1947年由胡盈盈唱出的。它的歌词呢，不提任何关于贺岁、新年、恭喜发财等的词语，但那蕴含了很多春色醉人的大地气息，以及呢生动感人的词语呢，来打动了我们。在60-70年代的华语流行歌曲乐坛里面呢，它也是我们男女歌手在贺岁专辑里面必录的歌曲。说到经典的贺岁歌曲，少不了我们排行第4的《贺新年》。那这首歌呢的原唱者是张凡，在1948年唱出的。这也是一个经得起时间考验的贺岁歌曲，老歌新唱，添入了一些贺新年的歌词，那能够添加了更多新年的浓厚的气息。那各位朋友，排行第3的就是《祝福你，祝福你》这首歌曲了。它的原唱者呢是珍妮，那过后呢是华纳版本的《祝福你》呢，共由11位华纳旗下的歌手呢演唱的。那分别有呢林子祥、叶倩文、杜德伟等等的著名歌手。春风为你吹开满山花，秋雨伴你天空万里飞。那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就是排行第2的粤语版本《财神到》。那这首歌的原唱者呢是许冠杰，是在农历新年的时候呢推出这首歌曲的。那《财神到》呢是比较摇滚化的哦，那也是跟我们粤语地区的所有过年派红包的习俗呢能够结合在一起。那过新年的时候呢就少不了这首歌啦。财神到，财神到，好走快两步。得到佢睇起你，你有前途，合府庆新岁，喜气盈盈，齐贺你多福荫，壮健强劲。好了，到了排行第1最受欢迎的新年贺岁歌曲，就是在1946年陈可辛为了抗战胜利而写的《恭喜恭喜》。那这首歌的原唱者呢是姚敏、姚丽两兄妹。那这首歌呢全球华人呢都听了唱了1000万遍，可是大家都不知道其实这首歌曲不是为了来庆贺新年的哦。恭喜恭喜恭喜你，恭喜恭喜恭喜你。那刚才呢我跟大家分享了 K-Top 5最受欢迎的贺岁歌曲，那您同不同意呢？也请大家在底下留言哦。那记得，如果你要跟着我了解更多接下来 Top 5，或者你有任何的意见的话，可以在以下留言。那如果您的意见被录取的话，我们也即将送出价值100令吉的礼包。那记得最重要的就是要订阅我们 Vertical Studio 的视频了。那在这里呢，也恭贺大家新年快乐，马到功成，拜拜。